搁一届代表教会吼，真欢迎咱会当来参与这届吼台北囡仔的台语营啊，这是咱教会每一档伫暑假的期间，拢会办一个真重要一个营会吼。希望通过这个营会，互咱所有小朋友会当做伙来学习用台语吼来做思想来做沟通吼。啊，通过这个语言的传承学习，我想会当帮助咱的囡仔。伫因细汉的时，就对咱的母语有了解，伫因一生也会当来使用母语吼。咱下面就要开始来分配来做一个咱即几日学习囡仔所学习的迄个课程这部分的展现直接出来。咱第一个节目要请。
到撒该的个性，我上清楚。若讲啉酒介毋好，看到食薰我火着倒。听到跋筊我都去。真正是爱生爱甲死，做人拢无趁道理。蹲下来，蹲下来，蹲下来。突然忘词。是什么？第一句是什么？快点来。我是半信兄，道理早就听，分酒我拢爱，社会好名声，本大人就撒该，亚里高城的税关处长，总长官，开始啊，开始扣税。今天是要净水哈，我到钱哈，扣税300块。莫扣遐济啦，阮姐姐甲你是同学呢，拢是双联国民学校第8届毕业的。什么双联国民学校第8届？双联国民学校第8届毕业的。好啦好啦，算你较俗的，100块就好啊啦。好啦，等一下啦。啊，多谢啊。我的拐杖，我的这张山在哪里？这个我买收水。啊，扣水。扣水。是啊。什么？哦。什么？我这支歌嘛咧扣水，我无听过。快！这个鞋啊要扣税200块。啥货连帽仔嘛爱扣税哦？这是啥物国家啊？以后嘛要扣税150块。啥物雨伞嘛爱交税，真正是万万岁啊！机电风伫倒买？台湾无邦交的国家，没收。互你衰啦！啥？啥物互你衰？你爱衰，互你倒去衰啦！我嘛无爱衰啦，take，好啦。各位乡亲，这就是亚里哥城的税关。亚索来了，有病！来哦，无论是青梅、草泥，拢进来哦。群众啊，挡住撒该！亚索，耶稣！你创啥啊？唱歌。飞人命撒该，真爱看耶稣，爱看耶稣真详细，想来无法度。撒该真招手，看见神在流，伊要紧走走进，地就神在地。耶稣好快哦！耶稣好！撒该，你赶紧落来，我今仔日要去恁兜。
啊，给你。法力在让位了。这个，所以今仔日我相信耶稣，听了伊的教导，所以我宣布，我的财产的一半爱分予送乡人。我若是以前有爱过了什么人的钱，我会还伊4倍。今仔日救阮来到这个家，因为伊嘛是上帝的囝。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因爸爸想要吃你卡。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因阿里巴巴巴。再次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因爸爸想要吃猪脚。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巴，阿里巴巴伊友好阿里巴巴巴。爸爸爱吃猪肉吧，爸爸爱吃猪吧。阿里巴巴因爸爸想要吃猪脚。爸爸爱吃鱼，爸爸爱吃鸭肉。阿里巴巴因爸爸食甲笑哈哈。亲爱的主，听阮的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予阮每一位小朋友会当伫这世间内面有真好的学习，真好的成长。主，阮要恳求你，继续来引带带领每一个小朋友因头前学习的道路，因为对你来智慧，伫学习的道路顶面会当有真好的成长。也将因的家庭、将因的家长，也拢交伫你的手，恳求你也大大来祝福伫因，因带带领每一个家庭，也拢有你满满的稳定，甲因上个支持。将阮每一位拢各一届交伫你的手，恳求你来看顾、保守，也祝福伫阮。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